挨东北风影响，但水汽不多，好天气让人想到户外走走。不过下周起有锋面接近，天气有变化。那礼拜二之后啊，东北风会稍微再增强一些些哦。东北部地区可能降雨的时间会开始有增加的趋势哦。周六到下周一，除了东北部局部下雨，还要注意中南部温差大。周二起，锋面接近，水汽增加，东北部有局部大雨，新竹以北也有降雨之外，高温大约降三度。不过预报员指出，往年九月就陆续有锋面通过，今年迟至十一月是比较罕见。为了预防极端气候致灾，气象局也有新的预警资讯上路。这样属于常冷极端的天气呢，即使在暖化的环境里面，还是会出现。我们现在把分成不同的等级，也就是让民众呢能够提早去防范不同规模的灯号。新的低温特报采用红橙黄三色灯号，黄色灯号寒冷是低于十度，橙色代表非常寒冷，可能会出现六度低温或是连续低温，红色代表严寒，可能出现二十四小时低于六度低温。去年阳明山出现降雪，2016年更出现台北下冰线的低温。新的低温特报将在低温前一天发布，因应变化加剧的极端天气，让民众及相关应变单位提早做准备。记者叶伟林、陈志根台北报道。